水到地咱的高雄，啊，咱拢总有八场，啊，咱来真多声，咱的高雄的大家长，咱的局长，给咱做这安排，阮咱的立法委员，咱的立法委员的提名。甲安排复选，复选到今日，咱看到咱规个高雄市全部都沸腾起来了。今日无论是咧咱本来的高雄市内，还是咱本来的高雄县的所在，每一个所在，我拢看到咱众多众多，咱的大高雄市，咱的市民。都站出来了，啊！伊就讲，即届咱会使做伙来拼，甲拼好过关。欢迎嘉伟在时代看政府的阿妈，啊！咱欢迎，咱嘛政府，咱嘛爱换一个新的国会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啊！一个新的国会，咱一定来过，咱过关，再。
祝这国民党长期以来一直执政做袂到的代志，啊，咱拢做会到。咱阮咱的嘉义长开始伫遮做市长，啊，到咱的局长啊，这几年来伫遮咧拍拼，祝这咱国民党做袂到的代志，咱拢一项一项甲做完。咱的自来水即卖会使饮用的，啊，咱嘛有爱河的整治。啊，咱嘛有捷运，啊，更较重要诶，咱有一寡一项足大诶代志，就是咱诶世界运动会伫遮，互咱诶高雄人感觉讲做高雄人最有民主诶，是毋是啊？啊，这段时间以来，我做主持以前，我有当时啊来高雄坐客运车，足侪客运车诶司机咧甲我讲，讲即嘛。感觉做高雄人最骄傲的，最有光芒感的。感觉讲以前跟台北人比，感觉讲高雄人较有不足的所在。啊，不过即马，咱的高雄人感觉讲即马做高雄人是做光荣的代志，是毋是啊？即马，咱的高雄较水，更较整齐，咱的生活的品质嘛较好。啊，咱嘛希望讲。咱的城市会继续的进步，尤其是咱升格了后，咱合并升格了后，咱会使予咱这个大高雄市可以整合，可以发挥咱的高雄市的活力，是毋是啊？啊，咱的局长做得很辛苦，啊，咱嘛希望讲，咱无离，咱民进党中央执政，来跟局长配合。用这样计划都可以在这里实现，我们的大高雄市大发展了，你好吗？啊，这段时间以来，就觉得讲，咱的高雄人需要是啥物物件？我知影讲，咱的高雄人上需要的，就是咱爱有产业，咱爱有新的产业，和咱的高雄人。有做头路的时阵，找头路的时阵，较好找头路。咱的生活会使较安定，啊，咱的高雄人嘛免出去做出外人，咱做高雄人，在高雄做代志，安尼好啦。啊，叫做啊，有一个计划，叫做讲，咱高雄有咱台湾别个所在无的一项物件，就是咱的高雄港。啊，咱的高雄港。是咱的海洋之都最重要的资产，是不是？咱做伙来开发咱的高雄港，把咱的高雄港区变成咱全台湾上好的文化艺术文创中心，咱好吗？咱的高雄以前负担咱的台湾重工业发展，所以咱家的污染较严重，啊，不过。咱下一个世代，咱要让咱的高雄充满了文化艺术跟文创，安尼好吗？咱家也在做流行音乐中心，可以做文创中心，可以做文化艺术中心，完全发挥咱的海洋文化的特色，安尼好吗？啊，咱家还有一个产业，咱的做伙来做，我有一个计划。我希望讲，咱的台湾的南部，一个充满阳光的地方的台湾南部，咱来发展咱的绿色能源产业，安尼好不好？这是一个充满阳光的地方，有良好的农业条件，是咱发展绿色能源上好的所在。所以我有一个计划，我要伫遮做政府的通知。我咱家是绿色能源上好的研发中心，来了好吗？